一台体型超级巨大的扎古突然出现在战场之上，他一言不发便要灭了男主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威胁，他们并不打算逃跑，而是迎难而上，干掉这碍事的家伙。因为这巨型扎古的装甲非常厚重，所以他们决定要优先攻击扎古的关节部位，可这大家伙轻易识破了他的意图，利用盾牌挡下了攻击。既然远距离的攻击会被轻易的阻挡掉，那么就采用近战武器进行近距离的攻击。可这大家伙不是吃素的，掏出和他们机体一样大的炸弹就扔了过去。仅是一瞬之间，他们便被炸得人仰马翻。扎古见他们失去行动能力，便抛下第二颗炸弹要灭了他们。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一束射线成功击毁了这颗炸弹，包住了他们。发射光束的是一起组队的两个朋友，他们英雄相惜，不愿意彼此被轻易淘汰，于是三人便开始对扎古进行围攻集火。终于他们击碎了扎古的头颅，可谁都没想到的是，这扎古没了头颅竟然还能活动。为此，男主的创制突击高达决定启用放点模式，集中所有的能量发出致命一击。扎古临死前再扔出最后的炸弹，一旁的队友见状便用光束披风进行阻挡，可这炸弹的威力实在太大，瞬间将二人炸伤。没等他们缓过神来，两发巨型导弹接踵而至，危亡之际，一把利刃突然出现，一箭双雕拦下了导弹。回头望去，这才知道是一直隐藏在暗处的对手出手相助。正所谓英雄相惜，扎古反手又扛起巨型 RPG， 可男主高大的放电模式仍未充能完毕。千钧一发之际，队友再次发出射线阻碍扎古瞄准，也就是这一秒钟的差别，放电模式已经充能完毕。最终他们彻底击碎了这台扎古的每一寸护甲，成功度过了这一次重大危机，顺利晋级。